国宝档案为您讲述流失海外100多年的青铜重器王作佐手鼎的故事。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国宝档案。这件青铜器呢，叫做王作佐手鼎，考古界称它为王鼎，它曾流失海外上百年，直到1999年才回归祖国。那么，在这件铜鼎背后究竟有着怎样的传奇故事呢？今天，我就为您讲讲这件王作佐手鼎的故事。1999年底，保利艺术博物馆的工作人员在香港的一家古董店偶然发现了这件体型硕大的青铜鼎。铜鼎高近半米，胎壁厚重，铸工精致。铜鼎的口沿外折，上面焊铸粗壮的梁耳。铜鼎的颈部略收，装饰兽体卷曲纹。腹部烧骨，上面装饰有12只回首卷尾的大型凤鸟纹，凤鸟头居中，做回顾形，体部微移舒展，凤翅向上。虽然铜鼎的里外都覆盖一层绿绣，但依然无法掩饰铜鼎的典雅豪放之美。经过仔细观察，博物馆的工作人员断定，这件铜鼎是西周时期的。铜鼎颈及足上部的纹饰在西周青铜器上经常见到，腹部的凤纹在鼎类器中却是比较罕见。到这个鸟纹一般都是这个对称出现的，而这个鸟纹它又是一个类似于一种几何纹这样的一个序列排列。另外它这个鸟纹本身自身很有特点，它比如它这个冠羽啊跟鸟首相分离，然后它这个尾部卷曲起来，它这种鸟纹本身非常少见。凤鸟指的就是凤凰，在古代传说中，凤凰被誉为是群鸟之长。凤凰飞翔时百鸟相随，因此被尊为百鸟之王。这件如此精美的青铜鼎，它的主人究竟是谁？工作人员环顾铜鼎一圈，精美的纹饰、端庄的造型并未留下任何蛛丝马迹。青铜器的铭文一般都是在内壁上，如果铭文很短，会铸在人们正面看到的地方；铭文很长，则会铸在青铜器的内底。古董店的店员介绍说，有人曾经为了寻找铭文，在铜鼎的底部刮了几下，但没有找到任何字迹。于是，工作人员重点观察了铜鼎的内腹壁，在靠近口沿处发现隐约有字迹。工作人员不动声色，与古董店员商量后，决定将这件铜鼎带回北京。目前考古发掘的西周青铜器上都铸有铭文，铭文内容也大都记录着当时一些重要的事情。那么这件铜鼎的铭文又记录了怎样的内容呢？这件铜鼎运回到北京后，直接被送到文物部门进行检测。铜鼎内壁绿绣下果然有字，而且还是2行6字。出人意料的是，第一个字是王。难道这件青铜器与周王有关？据专家介绍，目前存世的西周青铜器中，与周王有关的青铜鼎非常少。如果这件铜鼎上的铭文真的与周王有关，那么这件铜鼎将是一件稀世珍宝。考古专家对铜鼎内腹壁进行除锈处理之后，隐匿的字迹渐渐清晰，2行6字排列有序，大意是周王制作了这件铜鼎用来祭祀。专家说，这件铜鼎属于西周中期偏晚阶段，
不过具体是哪一代周王还有待考证。在周朝时期，周王所作铜器是当时规格最高的青铜器，而铜鼎是青铜器中最重要的品种，是国家王权的象征。因此这件王座左手鼎的出现具有重要的历史价值。周朝作为中国最早的礼仪之国，有着严格的礼乐制度，而青铜鼎在周朝是最高规格的，是国家的象征，甚至在当时还流传问鼎的故事。据资料记载，公元前606年，楚庄王借讨伐陆浑之戎之机，把楚国大军开至周朝当时的都城洛阳附近。而当时周朝国势衰微，刚刚即位的周定王对此忐忑不安，派善于应对的王孙满去慰劳。楚庄王见了王孙满就问，周天子的鼎有多大，有多重？言外之意是要与周天子比权量力。面对雄视北方的楚庄王，善变的王孙满先绕开庄王的画风，大谈九鼎制作的年代和传承的经过，最后说道，周氏虽然衰微，但是天命未改，宝鼎的轻重还不能过问。楚庄王不再强求，周朝九鼎的大小楚庄王是不能过问的，可见铜鼎在当时的地位。专家说，在当时的周朝，铜鼎不仅代表着王权，同时也是尊贵的礼器。周朝建立后，由于重视农业生产，人们的生活有了保障，掌握权力的王和贵族们为了强化权力意识，用青铜礼器进行祭祀活动。这件王座左手鼎就是当时某一代周王专门用来祭祀的，而王鼎上的铭文也讲述了铜鼎祭祀时摆放的位置。左手一般学界都认为是一个表方位的，而这个手读为修，我们知道修就是陪的意思，在正鼎之外的陪鼎，然后又放在左面的位置。正鼎指的是祭祀时摆放在主要位置的鼎，正鼎与陪鼎反映出周朝森严的礼乐制度，祭祀时正鼎与陪鼎依次排列摆放，它们形制相同，纹饰相同，大小依次递减。专家说，这叫做列鼎。列鼎制度是在西周早期形成的。列鼎时，鼎的数量往往是奇数。据《礼记》记载，列鼎一般是一鼎、三鼎、五鼎、七鼎、九鼎等。列鼎数目的多少是周代贵族等级的象征，数量越多，代表地位越高。周天子用的便是九鼎。专家说，祭祀时与列鼎相应一起出现的是青铜器簋，簋是专门用来盛饭的，相当于今天的碗。簋盖上有圆形桌手，方便手握。这件簋就带有圈形桌手。在祭祀时，簋一般以偶数出现，用簋的多少要与列鼎相配合，如五鼎配四簋，七鼎配六簋，九鼎配八簋。九鼎八簋是天子之时，属于最高的规格。在祭祀时，九件端庄的铜鼎配以八件造型别致的青铜簋，盛大的场面不仅彰显出周王尊贵的地位，同时也反映出那一时期完备的礼乐制度。国之大事，在祀与戎。祭祀是一个国家重大的事情，因此祭祀礼器铜鼎呢，也被称为国之重器。那么，
作为当时西周重器的王座左手鼎，又怎么会出现在香港的这家古董店呢？这还要从1860年10月北京圆明园的那场大火说起。这里是位于中国北京市西郊的圆明园遗址。圆明园始建于中国清朝，是皇家一所大型宫院，十几万平方米的建筑，百余处的风景园林以及独特的建筑风格，使这座园林成为世界上举世无双的园林杰作。据专家介绍，当年的圆明园不仅以园林著称，而且也是一座收藏相当丰富的皇家博物馆，里面藏有名人字画、钟鼎宝器、金银珠宝等稀世文物，集中古代文化的精华，而这件王座左手鼎便是其中精华之一。公元1860年10月，英法联军侵入北京，在洗劫北京城的同时，他们又闯入被誉为万园之园的圆明园。英法联军对园内的藏品进行大肆掠夺，然后纵火焚毁园内建筑，绝大多数建筑被烧毁，珍贵的文物被窃取。据专家介绍，那一次劫难是圆明园流失文物最多的一次，包括商代的史尊、兽面纹三牛首尊等，这些文物都是珍贵的国宝级文物。比如这件商代史尊，尊体四面出飞棱，上铸蕉叶纹等纹样，整体造型典雅端庄，装饰繁复华美。商代史尊流失海外后，几经周折回到祖国。在圆明园被毁后的100多年里，流失海外的圆明园文物出现在各种拍卖会上。而这件承载西周文化的王座左手鼎离开圆明园后，也经历了许多坎坷，才流转到香港的古董店。1999年底，保利艺术博物馆工作人员在香港的古董店发现它，并将它带回北京。王座左手鼎造型端庄浑厚，不失皇家气派，是那一时期青铜器的代表。尽管当时西周列鼎制度盛行，但是呢，目前考古并未发现《礼记》中记载周王所用的九鼎。而中国保利艺术博物馆收藏的这件王座左手鼎铭文上的“左手”两个字呢，为考古工作者研究西周时期的列鼎制度提供了重要的资料。好，感谢您和我一起穿越历史，感受国宝，分享文明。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